抓山鸡的，不是这个抓鸟的，抓鸟的一样抓鸟。对，这个抓是那个这给它啦，竹鸡啦，抓一些比较小型的鸟类的，对，大型的也可以，但是说它这个用软的没有关系啦，因为它这个不会。先弄一个那个圈圈哦。对，做一个圈圈也是跟那个第一个一样啊，但是说它是比较小，因为那个小鸟卡住什么东西，它不会像那个山猪一样会拉断，小鸟不会啊，它比较温柔，所以我们就用土软的，这个做好以后就这样嘛。这个陷阱就跟第二个陷阱差不多，只是说大型动物要挖洞，这个小型的就不用挖洞，就用那个树枝缠着它压到之后就抓住了。这比较简单哦，这个一样的是这样，然后卡住。那个木头就是说小鸟你踏上去的话，喜欢站在上面。对，然后它就会把那个压下去嘛。所以我们用高一点，对，高一点。